榴弹炮终将被火箭炮取代。在地面战场，火力军最推崇的既不是坦克，也不是装甲车，而是榴弹炮和火箭炮。看火力军的 ID 就知道了，火力就是正义。在战场上，除去天上飞的轰炸机，火力最强的就是榴弹炮和火箭炮。就比如俄乌战场，双方火炮对射，那场面直接梦回二战。无论是乌克兰还是俄罗斯，火炮对射的主力都是榴弹炮和火箭炮。通俗点来讲，火箭炮负责的是面覆盖，而榴弹炮则负责点打击。火箭炮更像是前锋，不管对面有什么难缠的对手，我都先来一波，别管能不能炸死他们，反正先把他们吓唬住。如果在古代的话，火箭炮就是弓箭营，不管对面有什么，先放一波箭雨，能杀几个是几个。而榴弹炮则更像是突击小队，对难搞定的敌人进行点对点的瓦解，有一点像短兵相接的剑士，看到漏网之鱼就上去捅几剑。所以说，两者的关系更像是大概率覆盖击杀和精确击杀，看起来是互补的。但火力军要说的是，之后榴弹炮一定会被火箭炮取代。这点其实与当前的主流看法背道而驰，但从火箭炮和榴弹炮的优劣和发展而言，这点其实是已经注定的。榴弹炮的优势很明显，便宜，打得还准，这也是主流观点为什么会认为火箭炮很难取代榴弹炮。火箭炮的造价太贵，基本上是榴弹炮的2倍还要多。火箭炮的发射完全依靠火箭弹的推进剂产生高压气体，而榴弹炮则只是利用火药动力将榴弹炮弹从炮膛当中弹射出去。这一点类似于子弹的发射过程。从发射原理上来讲，火箭弹就要比炮弹高出一个级别，这也导致火箭弹的造价也要比炮弹高出一大截。如果想要达成同等杀伤力的话，炮弹如果花费100万的话，那么火箭弹就需要花费200万。战争的本质就是在烧钱，无论贵还是便宜，一轮下去就是一辆跑车，无非就是法拉利和兰博基尼的差别。而且榴弹炮隐蔽性也比火箭炮好一点，火箭炮弹在发射的过程中会出现一条火舌，在白天看还不是很明显，但在晚上的话，那就是实打实的告诉敌人自己的位置，表示来打我啊。而榴弹炮的屁股后面不会有很明显的火焰，也就刚发射的时候炮口亮一点。在特殊战场或特殊情况下，榴弹炮的优势更加明显，而且在现代战争中，制空权是非常重要的。如果对方暂时掌握了制空权的话，那么火箭炮的尾巴会迎来敌军战斗机的攻击。虽然榴弹炮也会被敌军战斗机发现，但概率会小一些。同时，火箭炮精准度也不如榴弹炮，这是个老生常谈的问题。榴弹炮炮口初速高，弹道相对稳定，而火箭炮离开导向管的速度不快，靠的是屁股后面的推进剂提供动力。初始的微小扰动就会对后来的弹道造成很大影响。精度差点的火箭炮就是射程几百公里，误差1公里。榴弹炮这3个优势让大多数的人的看法就是榴弹炮不会被火箭炮取代。火力军今天就要唱反调，火箭炮就是能替代榴弹炮。之前火力军的看法和主流是一样的，可后来彻底了解到火箭炮的优势以及发展之后，火力军就发现火箭炮确实可以替代榴弹炮，所以各位也可以认为这其实就是一个打脸视频，火力军自己打自己。榴弹炮的优势确实大，但是有一个致命的缺点，没啥前途。这点火力军在之前火炮是不是越长这一期视频里边聊过。准确来讲，现在榴弹炮的发展处于瓶颈，155毫米火炮的倍镜已经停在52这个数字20年了，新一轮的火炮倍镜革命到现在还没有苗头。而榴弹炮的威力主要就跟炮管的长度有关，炮管越长，炮弹的出速越快，威力自然也就越大。但它的速度不可能无限增加，它有一个极限。传统火炮的弹丸是靠高温高压高速的火药气体将其推出炮管，如果有一节很长的炮管，弹丸不断加速，直到火药气体的速度一致，那么弹丸就不会再加速，这就是弹丸速度的一个直线值。而且榴弹炮的炮管越长，带来的问题也就越明显，比如重量、寿命以及携带的炮弹。在炮弹没有革新或者炮管材料没能更新换代的情况下，榴弹炮的威力就这样了。
虽然现在榴弹炮的炮管还能再长一点，威力再大一点，但是高不到哪儿去。但火箭炮就不一样了，有缺点火力军不否认，但是优点也足够多。火箭炮是炮兵装备的火箭发射装置，通常为多发连装，又称为多管火箭炮，能多发连射和发射弹径较大的火箭弹。它的发射速度快，火力猛，突袭性好，但射弹散布大，所以大多都是对目标实施面积射打击。与榴弹炮相比，火箭炮最大的优点就是火力更猛，这也是为什么火力军比较推崇火箭炮的原因。它能在很短的时间内射出几十发火箭弹，对敌方目标进行火力覆盖，而且它的重量更轻，结构简单，操作容易。火箭炮把装有发动机的火箭弹按预定方位射出炮管，火箭弹在空中飞行时依靠自身发动机的动力，不需要发射管给它提供，所以发射管不像普通火炮的炮身那样要承受很大的膛压，不需要笨重的炮膛和炮架装置。发射火箭弹时，炮管不会向后坐，因此也不需要复杂的反后座装置。所以火箭炮的结构就比普通火炮简单得多，简单的导轨管束就可以胜任，底盘也相对较轻，最后就是射得远，必定不需要承受后坐力，想要加大射程那还不简单，卯足了劲儿加推进剂就完了。火箭炮的射程主要取决于火箭弹发动机推进剂的多少，一般情况下，火箭炮的射程比同口径榴弹炮的射程要远。火箭炮除了可通过改变射角来改变射程以打击不同距离的目标之外，有的还采用在火箭弹上装空气阻力环的办法。除了这些，火箭炮的发展速度与前景比榴弹炮更好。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苏联曾生产了数量庞大的火箭炮，对战争取得胜利起得重要作用，火箭炮也因此名扬天下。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后，火箭炮就成了陆军标配的远程火力压制武器。世界各国都非常重视火箭炮的研制发展与作战应用。上世纪80年代以来，火箭炮的发展就跑到了快车道。为了更好地适应战场环境，完成作战任务，世界各国从推进动力、可发射弹种、打击精度、作战反应速度等多方面入手，研制装备了一大批功能更加强大的火箭炮。一是口径更大，射程更远。以俄罗斯为例，作为苏联军事遗产的主要继承者，俄罗斯陆军装备的冰雹122毫米口径、飓风220毫米口径、旋风300毫米口径。二是从弹入手，提升精度。火箭炮的打击精度相当程度上取决于火箭弹的制导方式。一般来说，卫星加惯性制导、自主式制导两种方式比较常用，当然也有功夫下在火箭弹外的。比如由地面观察员或无人机携带激光指示器进行指引，也可以提高打击精度。在这个方面，山猫系列火箭炮比较典型。山猫配备的160毫米口径火箭弹上有弹道修正系统，该火箭弹发射后，地面指挥部可以与它进行数据连接，通过计算弹道和达到目标所需的修正量，指引火箭弹进行弹道修正，提高打击精度。后来使用的370毫米口径火箭弹也采用卫星加惯性制导，其制导精度达到了10米。三是平台相同，一炮多用。相同的发射车底盘、弹药补给车、相同的指控系统，但所用发射箱不同，所发射火箭弹也不同，这是现在很多火箭炮的共同特征。巴西的阿斯特罗斯2型火箭炮就是如此，在同样的发射平台上，可以安装 SS-30、SS-40、SS-60 和 SS-80 等多种口径的火箭弹发射箱，射程从9公里到90公里各不相等，还能够根据需要配备燃烧、破甲、杀伤等多种战斗部，完成多种火力打击任务。任务虽多，但是换装很麻烦，二者各有各的优势，但是很明显，火箭炮的优势更大。与榴弹炮相比，火箭炮的重量轻，机动性好。火箭炮虽然有很多发射管，但重量却比榴弹炮轻得多，可以装在军用卡车或轻型装甲输送车的底盘上，用直升机运输，实现快速作战也是轻轻松松。而且火箭弹战斗部的尺寸比炮弹弹丸的尺寸大，其威力也更大。
作用也更多。火箭弹的战斗部除了榴弹、燃烧弹或子母弹之外，还可以是烟雾弹、照明弹、化学弹、生物弹等等，也可以利用火箭发射燃料空气炸药引爆雷场的地雷，或者利用火箭发射地雷快速布设雷场。这还只是现在的火箭炮，火箭炮之后可以射得更远。刚开始的时候，火箭炮被各国陆军用来弥补深管火炮和地对地战术弹道导弹之间的火力空白，但是到现在，火箭炮最大射程普遍已在100公里以上。随着增程式制导火箭弹出现，并且被列入火箭炮弹药箱，射程肯定会超过一些近程地对地战术弹道导弹的打击距离，精度也比现在更好。与初期不太重视制导方式相比，随着火箭炮射程明显增加，提高其命中精度变得十分重要。之后的火箭炮除了继续运用卫星加惯性制导和自主式制导方式外，火箭炮的制导方式能玩得更花，比如打击移动目标时，采用激光、红外等多种方式进行制导，把火箭炮从轻语式的灭杀伤武器转型成点穴式的精确打击武器，这就抢了榴弹炮的活。之后，火箭炮还能发挥集成能力，共用发射箱体，研制一款通用平台，装备模块化发射箱，取代过去多型不同口径的火箭炮发射箱。山猫比较有代表性，它拥有2个发射箱，既能发射苏制的122毫米和220毫米口径的火箭弹，也可以发射自研的多种口径火箭弹，还可以混装一个火箭发射箱和一枚戴利拉 GL 巡航导弹，这给指挥员提供了多种火力打击选择。既然是通用的发射箱，发射弹药的种类自然也是越来越多，弹道导弹、巡航导弹、巡飞弹都可以纳入了火箭炮的弹药箱。不久之后，防空导弹和岸舰导弹也很有可能躺进火箭炮发射箱。到那个时候，火箭炮就是各类陆基弹药的通用发射平台，作战效率和执行任务能力肯定会大幅提升。也许未来战场上一支合成化的火箭炮分队就能独立完成战场侦察、火力打击、防空反导等多种作战任务。其中，火力军最看重的就是它的集成能力和炮弹的多样性，也就是共用发射箱与发射弹种类。这就是火力军觉得它能替代榴弹炮的原因，毕竟都已经上弹道导弹、巡航导弹了，再集成一个榴弹炮怎么了？未来或者说现在的火箭炮实际上就已经在干榴弹炮的工作，完全可以称之为卷王。就比如美国12管的 M270， 就算是在2003年已经停产退出江湖，但江湖上依旧有它的传说。在美国陆军中还有近1000台，美国的好朋友比如北约国家也都是 M270 的主要用户。M270 发射火箭弹时最大射程70公里，但是如果发射陆军战术弹道导弹，那射程就是300公里以上了。在更换了弹上的导引头和战斗部后，陆基战术弹道导弹也具备了反水面舰艇的作战能力。这个时候，火箭炮就已经不仅仅是打坦克，美军后面的选择更过分了。M270 的性能自然是已经够用了，只是海湾战争之后，美军提出了快速全国部署的要求，10天之内可将美军部署到世界任何一个地点，在30天之内击败对手，再用30天时间进行休整和重组。要达到这种部署速度，美国陆军的大量重型装备肯定要完全依赖军用运输机来完成调动，压根儿不可能考虑对重量与体积不敏感的海运。但是也正是因为美军要走轻量化的路线，以及全球快速部署的需求，导致战斗权重达到26吨的 M270 压根儿无法享受 C-130 和陆军各种重型直升机的快递服务，只能动用庞大的 C-17 和 C-5 等战略运输机。这样一来，战斗主攻的 M1 主战坦克的运载效率就不行了，这是美军无法接受的。于是就有了海马斯，美军直接把火力砍掉一半，只有6连装，火力少，但是精度提升了。它的常规性弹药的射程为150公里，误差仅为5米，一个人在12分钟内就能完成12枚火箭弹的再填装工作。之后，炮弹的种类也在逐步增多。美国陆军作为美军军种中较穷的一个，患上了手里没钱火力恐惧症。各种导弹虽然性能和精度都符合作战需求，但因为其太过昂贵，
导致美国陆军不敢像空军和海军一样大量装备。于是就在火箭炮这种价格便宜、量又足的装备上深挖潜力，提高火箭炮射程，就成了美国陆军的一种执念。而 MGM-140 陆军战术导弹系统就是这种执念的体现。最初的 MGM-140 射程只有128公里，陆军觉得不行，于是改进了 MGM-140B， 就提高到了165公里。后来在2000年又研制了更先进的 MGM-168， 使用 GPS 制导，拥有230公斤的战斗部，最大射程当时因为导弹及其技术控制制度的影响，无法向美国盟友出售，只能人为定到了300公里。而根据后来推测， MGM-168 的实际最大射程则可以达到700公里以上。2003年的时候，美国陆军又搞了一手远程精确打击火力制导火箭弹，准备填补陆军战术导弹系统中弹道导弹退役后出现的火力空缺，利用制导、动力控制、战斗部和引信领域的现有新技术，扩展远程火箭弹的作战能力，最大射程至少达到300公里，最小60公里，具有昼夜全天候精确打击能力。战斗部重量不少于90公斤，空中飞行时间与陆军战术导弹相当，甚至更短。所以就精度而言，火箭炮其实已经不输榴弹炮，甚至说比榴弹炮更强。那替代就剩价格和隐蔽性的问题。火箭炮的价格更贵，确实是这样，但是威力比榴弹炮更大。没了精度的限制，榴弹炮2发需要解决的问题，火箭炮或许1发就搞定了。这价格的优势不就缩小了？有了精度，隐蔽性就更不重要了。火箭炮上战场就是发射1轮火箭弹，然后撤离，之后可以还是这样。比如精度提升了，打1轮就能完成任务，打完就跑，还要什么隐蔽性？总的来说，火箭炮的精度越来越高是肯定的，替代榴弹炮也只是时间问题。防空反导也都是火箭炮能干的活，毕竟发射枪的集成能力和模块化可不是说说而已。就比如在当前的俄乌战场，万炮齐发，用火箭炮洗地的模式早就过时了。俄罗斯的多管火箭炮其实无法精确摧毁一个个坚固火力点，同时火箭炮对那些地下掩体和钢筋混凝土碉堡效果也不好。骑射火箭炮虽然看着非常壮观，但是能够精确命中敌人堡垒的火箭弹却是寥寥无几。不过这也跟人有关，对于俄军而言，就是打完一定的数量，然后准时下班。现在的地面战场要的是精准而优雅，把美国的空中精确打击战法搬到地面上，高效率的战场感知能力、卫星制导系统和精确制导炮弹，代替了挂载精确制导炸弹的先进战机。俄军损失45%的坦克装甲车辆都是乌军炮兵远程摧毁。未来战场，火箭炮就是万金油，除了替代榴弹炮，甚至是自行防空高炮都是火箭炮的目标，反导、防空、反坦克都是它。上战场的时候直接带着火箭炮就行，榴弹炮、防空高炮这种发射炮弹的放在仓库里吃灰就行。好了，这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各位观众认为火箭炮什么时候能取代榴弹炮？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评论。如果内容有不对的地方，也欢迎在视频下方指正。我是火力军，下期见。